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5月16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看一看乌克兰战场上也有什么变化。今天是俄罗斯侵略乌克兰的第1178天，也是乌军进入库尔斯克的第284天。根据乌克兰方面说法在前线总共记录了163次战斗。库尔斯克前线雷尔斯克地区正在酒店里开派对的俄106空降师部分伞兵遭到了乌军17山地旅海马斯火箭炮的访问，一栋3层建筑被摧毁，20余人当场死亡，其中多名是军官。另外，俄军撤退至库尔斯克州特特金诺以东，乌军继续扩大对特特金诺的占领，同时在苏梅方向坚守库尔斯克与剩余的阵地。在别尔格莱德前线，乌军继续守住已占领区域，乌军特种部队还对俄军后方发动突袭，导致8名俄军士兵被杀。哈尔科夫前线，俄军向沃夫昌斯克发起徒步进攻，但都被近战无人机和火炮消灭。乌军不断空袭俄军目标，力度越来越大。近期有消息称乌军在对俄库尔斯克地区进行战斗时，成功击杀一名俄军的高阶指挥官，进一步削弱了俄军的进攻能力。这个推特的推主发文称乌军于当地时间11日对设立在俄罗斯库尔斯克州雷尔斯克地区俄军第40独立海军陆战旅总部发起袭击。该旅副指挥官亚历山大·达尼洛夫在袭击过程中受伤身亡他现在已经成功的见到了斯大林同志。达尼洛夫是一名俄军资深士兵，曾参与俄军在叙利亚地区的军事行动，并在俄罗斯开启侵略乌克兰的战争后开始担任部队指挥官相关职务。这是双方在前线的一些情况，也就是战线变化不大。我们再看看这个外交以及国际援助。很显然俄乌双方现在重头戏在外交上。法国总统马克龙表示如果克里姆林宫不同意对乌克兰无条件停火，以瞄准俄罗斯石油和银行业来扼杀俄罗斯经济，欧盟委员会将在未来几天与美国合作，针对金融服务和石油2级买家采取一揽子新措施，即对大国和印度等国加征500%的关税。马克龙在电视新闻节目中表示我们将在未来几天与美国合作对俄罗斯实施制裁。冯德莱恩正在美国执行这些制裁，这涉及能源和金融制裁。法国外交部长巴罗呼吁欧盟实施毁灭性制裁，以扼杀俄罗斯经济。我们需要采取进一步行动，因为迄今为止制裁并未阻止普京继续发动侵略战争。这种方式关闭水龙头就是扼住俄罗斯的喉咙。我希望欧洲能够反过来对碳氢化合物实施制裁。俄罗斯不可能永远维持现在的生活方式，如果它不出现在伊斯坦布尔，这将进一步证实普京想要发动战争。芬兰外交部长瓦尔托宁表示欧盟在刚刚通过第17轮对俄制裁后，将立即开始制定新一轮限制措施。瓦尔托宁在抵达土耳其参加北约国家外长非正式会议时表示，我认为我们通过第17轮制裁方案是正确的决定，现在我们将立即开始制定新的制裁方案。这位部长称欧盟应对俄罗斯继续施压。瓦尔托宁认为，要想停止施压，俄罗斯不仅应该结束乌克兰冲突，还应遵守国际法。根据媒体报道芬兰正在将其军事预备役增加到100万人。大家知道芬兰整个的人口才560万，它的预备役要达到100万。为什么呢？就是因为芬兰与俄罗斯有漫长的边境线，据说呢边境线有1000多公里长，而芬兰被俄罗斯也就前苏联吞掉10%的国土。这个往事历历在目。当年苏芬战争的时候，芬兰也是打了胜仗，但是最后不得不领土换和平，割了10%的国土给俄罗斯芬兰人上过当，吃过亏，这个历史牢记在心，所以他们知道有朝一日俄罗斯再次侵犯芬兰，他们同样会遇上一大批现代绥靖主义者会告诉他们为什么要抵抗呢？为了少流血，为了少死人，投降吧，你就从了普京吧。欧盟27个成员国代表周三
批准了一项针对俄罗斯的新制裁方案，目标直指俄罗斯运入向国际市场运输石油的近200艘引自舰队油轮。第17轮制裁方案预计将于下周星期二召开的欧盟国防部长会议上正式签署通过。根据法国24新闻台报道，最新制裁针对俄罗斯多年来用于规避西方制裁以及每桶60美元原油售价上限的引资舰队。该方案还包括对涉嫌在欧洲实施网络攻击、破坏活动以及侵犯人权的俄罗斯个人进行制裁。第17轮制裁扩大了欧盟对俄罗斯引资舰队的打击范围。今年早些时候，欧盟曾达成一项针对莫斯科的制裁方案，包括禁止进口俄罗斯铝产品，并对73艘引资舰队的船只实施制裁。作为俄乌冲突爆发以来的第16轮制裁，今年2月的方案已扩大了制裁标准范围，涵盖俄罗斯引资船队的船东、运营商，包括船长。这个第17轮制裁主要是打击俄罗斯运油的这些船队啊。这个制裁一实施啊，立马就出事了，也就是在5月14号，波罗的海发生了一件事件，爱沙尼亚军队试图在芬兰湾扣留一艘悬挂加蓬国旗、隶属于俄罗斯引资舰队的美洲豹号油轮。该油轮当时正驶往俄罗斯叫普里莫尔斯克港，也就是爱沙尼亚军队在波罗的海截住了这个美洲豹号油轮。根据视频显示爱沙尼亚的舰艇、直升机和 M28 空中卡车在美洲豹号加油机周围进行机动。就在这个时候俄罗斯苏27战斗机也就出现在空中，局势非常紧张，叫一触即发呀。美洲豹号油轮目前停在芬兰湾的一个岛屿附近，因此爱沙尼亚人最终有可能成功扣留该船。据该船轨迹，它从印度出航，印度一直是俄罗斯引资船队的最大受益人之一，也就是欧盟现在对俄罗斯的引资船队要赶尽杀绝。那么这个给人感觉俄罗斯是不会束手待毙。德国总理默茨14日在联邦医院发表演讲，在演讲中，默茨表示，在地缘政治不确定性日益加剧的背景下，德国新政府将致力于将德国军队打造为欧洲最强大的常规军队。德国政府将提供一切必要的财政手段来增长长期资金不足的德国军队。对于俄乌冲突，莫尔茨表示德国不是参战方，也不会直接参与俄乌冲突，但是德国也不是不参与的第三方，不是中立的调解人。德国将会继续支持乌克兰。这个莫尔茨说的已经非常明确了除了直接参战之外，尽其一切所能帮助乌克兰，也就不直接参战，剩下的尽量满足乌克兰。最近晚上有很多人批评拜登没有给乌克兰足够支持，包括这个英国的前首相约翰逊他也是这个论调认为拜登没有尽其所能，对吧？对乌克兰的支持不够。这个我在以前节目一直说这个拜登的对乌克兰的援助确实有的时候抠抠缩缩但是大体上还是不错的。拜登也是顶着压力顶着普京的恐吓，在关键的时候一次又一次的突破一次又一次的这个突破俄罗斯的底线。但是还有人说拜登还是不够好，不够强硬。我认为这个说法属于一种站着说话不腰疼。美国作为一个大国，作为一个负责任的大国，他对乌克兰的援助，对吧？一方面体现出他的责任，他的担当，另外一方面他也得考虑到这个战争不能升级，核大战一触即发呀。在2022年，实际上就是在苏洛维金在赫尔松城撤退的时候，那个时候非常危险，俄罗斯人很有可能狗急跳墙，要用战术核武器。我记得那个时候天天在放风互相攻击对方有脏弹。这个俄罗斯一口咬定乌克兰有脏弹，那乌克兰一口咬定俄罗斯要发射战术核武器。实际上当时剑拔弩张。俄罗斯为什么说乌克兰有脏弹？实际上就是为他发动战术核武器打击在制造借口，倒是混淆视听，干扰视线。当时苏洛维金带着俄军从第聂伯河撤退，能够那么完美，没死一个人装备都丢得很少，不能不说双方配合比较默契。大家还记得吧？一般的撤退，尤其是第聂伯河几个桥都已经被炸掉了，在浮桥上利用浮桥撤退，而且那个浮桥就在原来的桥的那个桥墩附近搭建的，这样居然一个人都不死，只能说乌军是默许。那为什么会出现这情况呢？根据后来媒体报道就是普京已经眼红了，如果俄军撤不出或者撤退有问题，恐怕要动用战术核武器。说这个什么意思？也就是在俄乌战
战场稍有不慎，真的有升级的风险。那么作为这个拜登他不能不考虑。虽然嘴上说的咱们不要怕什么核大战，俄罗斯的核武器不一定能飞得起来等等但是这个玩意不能开玩笑，还是尽量避免升级不要给普京升级战争制造借口。所以拜登给乌克兰的军事援助确实是在不激怒普京的情况下尽量给乌克兰多。你比如说坦克，那也是法国先提供完了没什么事了，美国再提供什么埃布拉姆斯坦克，到现在也只提供了几十辆。你比如说这个能打300公里的导弹，美国叫陆军战术导弹，那个都是在法国和英国这个叫风暴阴影斯卡普导弹提供了有小半年之后，拜登也瞅准了普京不会为这个升级战争，所以在他要下台之前，我的印象里面他在援助乌克兰这种武器，对吧？也是看到乌军进入库尔斯克之后普京不敢动用核武器，所以拜登才同意乌军用美西方的武器打击俄罗斯本土。这一切都是避免战争升级。所以有人现在指责拜登援乌不利，说你应该给乌克兰更多的武器，乌克兰说不定一鼓作气就已经打到哪儿了。这个说法我觉得罔顾事实，有点想当然。最近围绕着在伊斯坦布尔的俄乌会谈，这个泽连斯基、普京、特朗普展开了这个斗法呀。首先是普京他5月11号提出5月15号在伊斯坦布尔俄乌直接会谈，结果这个泽连斯基不仅答应了，而且反将一军，说他对吧？泽连斯基就在伊斯坦布尔等待普京。普京是没想到泽连斯基玩这一手非常尴尬，因为他就没做好直面特朗普、直面泽连斯基的这个心理准备。他本来是玩个花枪，虚晃一枪，结果哪知被泽连斯基利用了。泽连斯基15号到了土耳其跟这个埃尔多安会晤。实际上泽连斯基为什么跑到土耳其去呢？就是人家已经表态我是愿意支持谈判，我愿意跟普京面对面谈判，作秀就做全套。那现在全世界都知道了没谈成，对吧？这个法国媒体说泽连斯基面对着一张空椅子，那责任在谁呢？无非向全世界证明不想和谈的，不想停火的，对吧？既不想停火又没有真实的和谈意愿是普京。这个普京昨天才匆匆忙忙成立了这个代表团，而且这个代表团的级别是非常低。泽连斯基在乌克兰支持者们的攻势下，克里姆林宫陷入了被动。不管是普京凌晨紧急召开新闻发布会，还是刚刚公布的俄罗斯代表团成员名单，都证明了这一点。就是很显然普京5月11号提议15号在伊斯坦布尔举行俄乌直接会谈时，他没想到泽连斯基居然这么痛快的接招，反而还反将他一军，结果打了普京一个措手不及特朗普还为普京掩护特朗普说我其实说了，如果我不去，普京为什么要去？我本来就没打算去，而且我说如果我不去，我认为普京也不会去，结果证明我这话是真的。这个特朗普说话是颠三倒四本来他是准备去摘桃子的，他以为普京要去伊斯坦布尔，所以他准备从中东随时就扑到伊斯坦布尔参加会谈，对吧？如果双方有成果，那怎么能少得了特朗普呢？结果普京不去，特朗普跑去干啥？普京不去，那这个会谈肯定是没结果媒体报道巴西总统卢拉被爆出结束访华之后，专机在莫斯科转场的时候，卢拉专门在弗努科沃机场等了将近4个小时，想跟普京见面结果被普京拒绝会面，理由是普京当时正在克里姆林宫会见来访的马来西亚总理安瓦尔，卢拉无奈返回巴西。本来卢拉要劝普京去伊斯坦布尔跟泽连斯基当面谈，结果普京找个借口不见。你说这个友谊的小船就这么脆弱？普京刚请巴西总统卢拉去参加什么胜利日吃席，这吃的东西还没消化呢，这翻脸就不认人了。显然普京也没拿巴西总统卢拉当回事，用完了就扔一边。5月15日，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抵达土耳其首都安卡拉，并对俄罗斯方面提出的最新会谈提议表示质疑，称俄方行为像是一场骗局，并指自己并不清楚俄方代表团的正式级别。俄方的正式级别尚未明确，但从目前的情况来看，更像是一场作秀。我们会考虑下一步该怎么做。泽连斯基抵达后表示，法国外交部长巴罗在土耳其举行的北约外长会议上说，
说啊，今天上午在土耳其，乌克兰履行了承诺，泽连斯基总统与其顾问及部长们已到场，但在他们对面是一把空椅子，那原本是为普京总统预留的椅子。这个克里姆林宫啊，匆匆忙忙披露了与乌克兰谈判的俄罗斯代表团人员名单。这个俄方的代表团呢，由俄罗斯总统助理梅金斯基率领，成员主要包括外交部副部长加卢金、武装力量总参谋部总局局长科斯科沃夫、国防部副部长福米，还有一些专家，也就是外交部、国防部啊，这个参谋部派的都是低级别官员。而乌克兰这边呢，泽连斯基亲自去了。虽然泽连斯基说了啊，普京不来，对吧？他就不跟俄罗斯的那些见面啊。普京来了，他跟普京直接谈。人家泽连斯基到了土耳其在等着的。那乌克兰派出的是外交部长西比加、国防部长乌门罗夫、办公室主任伊尔马克，也就是说派出的是最高规格的、最高级别的代表团。而普京派出的是一个级别比较低的代表团，连这个拉夫罗夫啊，连别罗乌索夫都没有参加。你好歹你派这个梅德韦杰夫来一下都没有啊，也没有派绍伊古。爱沙尼亚外长大骂普京轻视和平，对我们所有支持者来说就像是一记耳光。爱沙尼亚外交部长查赫科纳表示，普京派遣低级别代表团前往土耳其就乌克兰战争进行会谈，就像一记耳光。普京拒绝出席，这表明普京根本没有认真对待这次寻求和平并开启谈判的机会。相反，他们派出的谈判代表只是个出版过各种极端民族主义书籍的作者，这个人在俄罗斯政坛上实际上无足轻重。我认为这对乌克兰，对我们所有支持者来说就像是一记耳光，表明普京根本没有认真对待这次和谈。马尔古斯·查赫科纳骂道，犹如泽连斯基现在啊滴水不漏，所以全世界都已经看出来了，是谁阻挠和谈，是谁阻挠停火。可以说泽连斯基这个做法让特朗普啊哑口无言，挑不出什么毛病。现在啊不能停火，不能达成和平协议，问题都出在普京身上。所以这个美国特使凯洛格啊前2天就已经说了，俄罗斯的普京是和平的阻碍。如果普京准备好直接谈判，我们就见面吧，我们在这里，但他既不在这里，也不在伊斯坦布尔，我们不能跑遍世界各地寻找他。泽连斯基在这个安卡拉对记者说啊，泽连斯基到土耳其啊，他未必不知道普京是不可能去土耳其，但是泽连斯基还是去了。实际上啊，这个阻碍和谈、反对和平、反对停火的锅必须由普京来背。前不久啊，大国啊虽然也去了俄罗斯参加胜利日庆祝活动，去吃席去了。我当时在节目里面就说了，吃席归吃席，但是不代表大国啊支持俄罗斯的做法，不代表大国支持俄罗斯侵略乌克兰，对吧？更不会说明大国会支持这个俄罗斯武器。你看啊，大国的外交部发言人说啊，大国支持乌克兰、欧洲和美国提出了为期30天的停火协议。这个实际上就跟俄罗斯已经背道而驰了啊。普京是不同意停火的，但是大国是同意，是支持乌克兰、欧洲和美国提出的停火30天，无条件。根据媒体报道啊，正因为大国支持乌克兰、美国、欧洲提出的无条件停火30天，有媒体报道啊说，泽连斯基在大国的要求下，已经发出15日在土耳其与俄方会谈的要求。泽连斯基在不久前答应中方，红场阅兵期间不进行空袭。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近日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在5月9日胜利日当天，由于多位外国领导人访问莫斯科，包括大国在内等多个国家要求乌克兰在5月8日至10日期间不要袭击俄罗斯本土。泽连斯基强调，大国支持乌克兰30天全面停火提议，一是为了凸显乌方的停火提议更受国际社会的支持，而非俄方坚持的和谈立场；二是为了给俄方压力，因为在这个问题上，俄方是相当重视大国的看法。所以说，泽连斯基啊，这一次跑到土耳其去表演，实际上就向全世界告诉全世界，无论你什么南方国家还是美西方，现在啊不愿意停火又不认真对待谈判的是普京。我们再看俄罗斯国内，俄罗斯侵略乌克兰不仅在军事上面临失败，而且在经济上也是不可持续，这使得俄罗斯经济处于比许多人意识到的更加不稳定境地。斯德哥尔摩转型经济研究所周二发布了一份报告
告称，由于俄罗斯的战时转型和西方对乌克兰的入侵制裁，俄罗斯经济正变得越来越脆弱。这份为欧盟财政部长准备的报告称，俄罗斯经济表面上保持稳定，但潜在的失衡和结构性弱点正在加深。俄罗斯声称通胀率在 9% 到 10% 左右，但正如其央行大幅加息不符，该利率已在 21% 维持一段时间，表明通胀问题依然严峻。严重的劳动力短缺，部分原因是战争说加上公共支出激增和西方制裁，导致俄罗斯经济过热，使其入侵乌克兰的失败在经济上难以为继。俄罗斯仍然是一个相当贫穷的国家，潜力低。这是斯德哥尔摩转型经济研究所的研报俄罗斯国内反对派声音也是此起彼伏虽然现在声音还小，但是一直不断。来自俄罗斯圣彼得堡的84岁的老人柳德米拉·瓦西里耶娃在自己的城市进行了一次孤独的抗议。他举着一张海报，上面写着：人民，让我们停止战争，我们肩负着维护地球和平的责任。也就是一个84岁的老太太举着标牌在那抗议，要求停止战争。为此，他被传唤到警察局，并被以抹黑俄罗斯军队的罪名对其提起行政诉讼。这个柳德米拉·瓦西里耶娃曾多次参加抗议活动，包括反战抗议活动。2022年，他在集会上多次被拘留。2024年，他试图竞选圣彼得堡州长，但未能收集到所需数量的签名，对吧？他收集到的签名被这个选举委员会判定这签名都是不合格的，字儿签错了。俄罗斯的反对派也在积极行动。这网上也流传了不少关于俄罗斯的笑话，说在莫斯科克里姆林宫前有人高呼什么呢？说全世界都在因为一个人而受苦。结果大家可想而知你在克里姆林宫前面喊这样的话，所以他马上就被周围的警察逮捕，并且遭到审讯。在审讯期间这个警察就问他：你说全世界都为一个人而受苦，那个人是谁？马上交代出来。结果这个人说泽伦斯基。这个人还挺机灵全世界都在为泽伦斯基一个人而受苦。正因为他这么回答他就被立即释放。临走的时候他转身问抓他的警察说你以为我说的是谁呢？谁也不敢说出正确答案，因为你说出正确答案就要被抓。普京的阴谋诡计已经暴露在全世界之前，一览无余我们就看他表演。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